南投人关心南投市，各位乡亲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县政新闻。2022南投灯会吸引超过300万名游客前来参观，活动期间保守估计带来11亿以上的经济消费。县长林明真20号晚间在主灯舞台区主持灯会闭幕活动，颁发感谢状，感谢企业、宗教团体及社区赞助，让灯会能精彩呈现。为期一个月的南投灯会活动期间，保守估计带来11亿以上的衍生经济消费，整体满意度高达96%。县长林明真20号晚上在主灯舞台区主持灯会闭幕活动，并颁发感谢状，感谢企业、宗教团体以及社区赞助，让灯会能够精彩呈现。现场也抽出南投玩很大，千千万万讲不完的加码轿车抽奖，由草屯镇民李先生获得。立委许淑华也抽出现金50万元得主，期待大家明年灯会见，宣布南投灯会精彩闭幕。2022年的南投灯会啊，那么今天就要结束了，就要闭幕。那么今年的这20几天啊，大概总来参观人士啊，将近超过300多万人来参观。接着呢，县长啊，今年12月25号就要卸任了啊，所以我们也希望啊，未来的下任的县长啊，像这样一个特色已经办了将近7年的灯会啊，我们希望下一届的县长啊能够继续来推动下去。我在这里呢，我们也向所有的乡亲承诺，如果淑华有机会在今年年底当选南投县的县长，明年的灯会我们一定会继续的来筹办，把在林明真县长的这么好的一个基础之下，尤其可以让我们的店家还有我们的摊商都能够增加他们的经济收入。林县长表示，南投灯会年年创新，每年都结合在地观光与创意元素，不断的求新求变，场域内软硬体设备也跟着升级，打造全台唯一大型复合式灯会，尤其是防疫期间不松懈，同时又打造安全又有可看性的灯会。我们为期20几天的南投灯会的闭幕典礼，在这过程当中，我们涌进了超过300万的观光人次，也感谢我们县长带领的县府团队创造出这么好的2022南投灯会，也欢迎所有好朋友每年都要来南投玩，来看南投灯会。我们的县长每一年都非常的支持我们的灯会，那我们的灯会也创造了南投市非常惊人的经济效益。那除了我们的茶博以外，我们的灯会，我希望说能够持续办理更多的活动，让我们全国人民能够看到我们的南投县。对疫情的关系啊，那所以我们对来参观的民众啊，这个防疫措施啊，我们都做得非常的安全，做得非常的理想。那所以啊，大家认为县政府啊，除了能够提供给大家来参观，同时防疫工作也做得相当的令大家满意。本次灯会主打全台最好玩的灯会，共计出16个主题灯区，10个特色亮点。其中白天乘坐小火车赏花海，体验 SUP 历史划桨；晚上逛灯区，听交响乐、看水果，都是民众喜爱的项目。3个限定主题，300台无人机以及烟火秀展演，更造成全台轰动。因此邀请重量级歌王陈磊现场分享华裔德后多首脍炙人口的怀旧歌曲，一系列元宵新春演出，打造全台好玩又好看的灯会。记者黄英光南投市采访报道。